我跟张家大师头一天见面呢，那是教我一些方法。啊，我真正行皈依礼，这个在他老人家面前皈依的时候，好像是一年半。我跟他一年半，啊，才要求皈依。皈依传给我一个咒，叫戒缘的，观世音菩萨六字大明咒，他是用藏文发音的，叫嗡贝德梅吽，六字大明咒。我要问了，这六个字什么意思啊？有的三密相应嘛，口念咒，手接印，心里要观想。那你不知道意思，你怎么观想法呢？就问这六个字什么意思？他就给我解释。嗡是身体。摩尼是莲花，你看，我们经典常常翻成摩尼，摩尼是莲花，贝德曼是保持，后面那个哄是意，就是心意，这是他们的文法，身莲花保持意，那我们中国的文化呢，是保持身。心像莲花一样，是这个意思。莲花出污泥而不染莲花的根长在泥里面，泥土代表六道，它茎在水上，水中间，那个水代表四圣法界，代表四圣法界，花开在水面上。水面上是一真法界，表这个意思啊！叫我念，常常想，就是说，保持自己的身心，常常想，像莲花一样，染尽都不染。泥是泥土是六道，那个水是四圣法界。声闻缘觉菩萨佛，花开在上面，就超越十法界了，燃尽都要放下。我看现在念这个六字大明咒的人很多特别是藏传的转经轮，他就念这一句。那个经轮上也是刻的，这个是藏文写的，懂得的意思人不多就跟我们汉传的这个念阿弥陀佛的人很多，真正对阿弥陀佛这个名号的意义懂得的人不多他要不深入无量寿经，他不懂。那个咒语意思好极了，所以你真正要懂得的话，懂得它的义理，你就晓得这里头真是其味无穷，有很深很深的哲理，也是高度的科学，科学就是讲简要讲密要